垒的状况，三垒跑者回来得分，二垒跑者也回来得分，哇！结果现在一垒跑者溜回去，恰恰溜回二垒，恰恰彭振敏在那边是跟林伟恩在那边对峙吗？没有，跟林中兰，跟林中兰，这个球啦已经那么靠近了，二垒垒包了，传球的那个 timing 真的没掌握好，不然这个时候了这一局也结束了。对哦，是林宗南跟彭振敏在那边对峙玩捉迷藏。对，恰恰已经重心往二垒垒包，而且这么短的距离，一定没有在那里再追的空间了。那个就直接传给二垒去撞做 run down 就好了。我太想要去追他。对，已经太近了。你看这个时候再传，已经我这里现在人了，在讲的。我周思齐的这一支安打是两分的打点，现在分数拉开为9-1了，8分的领先了。